这是什么呀？不知道。我是婷婷，欢迎回到吃不停。那么我们现在刚刚从纽约抵达仁川，韩国首尔的仁川机场。那为什么会来这里呢？我们这一次是要去台北，然后在这边转机，大概6个小时左右。给大家看一下，现在是5点33分，仁川机场这里竟然找到了一个 7-Eleven。已经5年没有来到亚洲的 7-Eleven 了，我很期待，所以我们现在马上去看一下，我要买一些早餐吃。我们先看饮料，哇，上面的是有优酸乳饮料，然后还有一些酸奶。哦，这个草莓的我想要来一个。糟糕了，这写的都是韩文，有点看不懂。Coffee， 这里有很多那个叫什么？这个是叫什么？是那个 Kakao Talk 里面的那个卡通。哇，这边也有香蕉奶，这个一定要买一个。还有草莓奶啊，哆啦 A 梦奶，什么？蓝莓汁16，然后这边有一大堆的那讲的什么口音的话，这边有一大堆的 microwave 的食品，使用微波炉的冷冻食品，有中文字。哦，给大家看一下，有饺子，底下的是饺子，上面这个是떡볶이。还有一些像泡面一样的 cheese 面，哇，火鸡辣面 risotto， 哇，这边一大排的都是韩国泡面，但是它这里写了，你只能在这买，但是不能吃。韩国辛拉面，看看还有什么牌子的？哇，这些都是在美国没有见过的。然后这边全部都是一些早餐的系列，看有这是三明治，有蓝莓口味的果酱的三明治，草莓口味的，旁边应该是鸡蛋吧。哦，这个好像，看这个，这是芒果在里面，还有那个 cream 的，我想吃这个。哇，还有中文字，牛肉辣椒酱的饭团，金枪鱼泡菜炒饭，这个呢泉州拌饭，bibimbap 口味的一个饭团，这个也太丰盛了，看起来。再来一这个，哇，这个好吸引。然后给大家看看这些便当，看这么可爱的便当，一个算下来韩币是3900won，算下来美金才3块4块都不到，超便宜的。有泡菜，还有烤那个卤蛋，裹好的鸡蛋 ，smoked egg， 这个蛋，超巨型的一个蟹棒哎！哇，这个来一个，1500是多少钱呢？这是去韩国必买的那种伴手礼 ，brownie， 布朗尼甜甜蛋糕，非常浓郁的口味儿。这个是韩国口味的牛肉干，辣味的。哇，这个应该好吃哎。对，美国也有这个薯条，但是我就告诉大家，这个薯条超好吃，看到的话可以买。这是 cheese 口味的。可以划 Discover 卡在韩国这边。哇，
账单2万多块钱，一个早餐吃了2万多瓦，是不是一个败家子儿，兄弟？锵锵！哇，韩国的那个寿司饭卷儿，然后这边是意大利面，有个香肠，这边是汉堡、牛排，有个 cheese。我们现在去热一下它。哦，然后开始，去这个，但这是加30。看这个啊，试试看。开始，再开始。哦，再开始转。哎，我第一次，以前在香港也没有试过来这样看着机场的那个风景来吃早饭，然后是在 7-Eleven 里面，这是一个第一次的体验。我们拿手吃这个。哇，刚刚他说热50秒，这个热度应该是刚刚好。有点大，这盒东西才3块4块，在美国买一份这种，只有这个手卷这一部分都光这样就要3、4块了。那还有这2个，我们先试试看。很开胃，早上吃这个，哇，有没有把嘴吃成橘色？蘸上 cheese 的汉堡牛排，看，这是咱们刚刚买的鲍鱼粥。下一点麻油下去，哇！加一点，哇！这个纽约也有卖，对，很少，只有在韩国超市能找到。对，大家如果看到的话，可以去试试看。我看看，非常浓稠的粥，鲍鱼粥。看到吗？鲍鱼粒儿，这个是它的味道调味的不是很浓很重的那种，这种清淡的口味的粥呢，就是小朋友也可以吃，老人家也可以吃。来韩国一定要喝的香蕉奶，不顶啊！说实话，我觉得它的香蕉味儿其实是有一点点像香精那种掺下去的味道，但是不会觉得很反感、很讨厌，很浓郁的香蕉味儿了。像这种像个房子一样形状的这种牛奶啊，其实我们香港所有牛奶都是这样的，但是在美国以后呢，我发现因为美国人他那个一买牛奶就买很大一桶啊，然后像这种小包装的就没有。然后呢，这种包装让我感觉很亲切。来，我们敢喝。这个好喝，不是那种很浓，因为能就是用吸管很滑很顺就可以喝进去。然后呢，它的味道酸酸甜甜的。我推荐大家买这个牌子，丹麦1985，有个女人在跑步的。我刚开始有错觉，我以为它是这样啊，这样吗？我以为是它那个钳子，是那个大龙虾那个钳子，其实是2根切棒，一根一根的那个肉在里面，而不是拿面粉做的。但在市场卖很多那种切棒，冷冻切棒其实是很多是拿面粉做的啊。哎，这个也是超级期待。芒果馅儿的，看，这么厚哎，超级胖的一个面包啊！看着飞机升降，然后吃着这样这么满足的一个面包，哎呀，太值得了。然后它 7-Eleven 里面还有一个按摩的那个座椅，可以进去看看。这边是收费的那个表，还有这样的按摩的椅子。然后呢，我们就喝着这个，坐在这个按摩椅上，
然后等着我们待会要出发的飞机。好，那我们这期影片就到这里了。如果大家喜欢的话，可以跟我在下面留言，然后记得给我转发、分享还有赞。拜拜，我们下一次再见。